玉水雲亭，全部拍子是一個三步拍子，第一個動作右足點三拍，踏點三拍，左轉兩個三步，相反左點踏點三拍，右轉，以上為前舞。第一段右足前三步兩次，退三步兩個，右踏點梳，跟住右轉兩個，跟住啦，右足點反手腕，跟住右踏點左踏點，以上為第三組。第四組啦，右足前踏一個三拍，左後點一個三拍，右踏點左踏點飛，以上為第一段。我哋重做一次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三二三，四二三，五二三，六二三，七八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三四五六七八，以上為第一段，兩次。第二段啦，右足向右邊右轉三步，四分一轉，交叉華是兩個。第三個左轉三步面向前面，以上為四個。右足踏點上前一個三拍兩次，右轉三步半圈，左二三，重做右轉三，交叉華是轉三步，踏點踏點，右轉三橫後前，以上為第二段。我跳兩邊，基本全部完成啦。第一次舞再前舞，一一二二，第二次啦，前舞一做一次，二做兩次，跟住啦加一個間奏，間奏本身就是一個第二段嘅動作，做七個。右轉三，交叉華是兩個，轉三步 ，OK， 踏點兩個點，以上為間奏。結尾啦，前舞做一次，右點梳，左轉兩個，全舞完成。